两人十八岁泪，菜了放阮离去。伊的男儿，亲像菜花叶干。喂，查某，你是无欢喜是？叫你陪酒啉面油是啥意思？无啦，无啦，失礼吼，失礼吼，人客官失礼吼。虽然心内悲哀，敢互人知。自从我保持了18年宝贵的青春，为了一时感情的冲动，煞来被一个男性骗去着我的身躯。当达到目的了，伊就转前转意，把杀我做伊去。我的前途，我的一切，好亲像变成一只干鸟，坠落海上，随着波浪会来会去，四漂乱流。我现在的生活变成一方粉，电火若光，都摕着酒干仔伴人客，靠酒食酒儿。我的身躯亲像社会的社交礼物。查甫人的佚佗味，讲袂强的粪臭气，去完就抛弃。啊，我的人生，我的命运，哪会这呢啊黑暗呢？静静我见三个把情来人，半个人找着酒家。无地讲起，只有生者人客陪我里。喂，查某，来，咱来干一杯好。好，多谢，我嘛敬你一杯。酒放杯情人客，该饮一杯。讲出来，我替你排解好。无啥物心事。来，咱来啉酒。心事若袂讲起，目屎点点滴。